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山修车，咱们今天来看一位澳洲小哥修复一辆2000年的保时捷 Boxster 986。这辆车小哥竞拍花费了6300块，这个价格呢应该说是6300澳元。澳元的汇率呢应该是1澳元等于 0.66 美元。所以按照咱们前几天更新的 GR 小哥关于保时捷 Boxster 的这个售价信息呢，他这辆车相当于花了4100美元。所以这个价格对于这辆车来说呢还是比较低的。如果按照6300澳元这个价格来说呢，你要是当成1澳元等于1美元，那么这辆车肯定是赔的。因为2000年的 Boxster 一般来说价格也就是在16000左右，还得说状态比较好的，像它这种事故车呢，价格肯定比那些精品二手车要低很多。这台车是采用了 2.7 升水平对置6缸发动机，车辆在拧动钥匙的时候呢也是没有任何的反应。不过前备箱打开的还是很顺利的，没从侧面从轮胎里面掏拉线，直接从底下就找到那个锁扣给它解开了。电池电压不够，所以它需要更换一块电池。这个时候用搭电宝也可以，它这边只不过车上刚好有一块新电池。在启动之前呢，先检查一下车辆的油液情况。这边一个是冷却液加注口，一个是机油加注口，然后这里是一根超长的机油测量尺。下面呢，他就要启动一下这台车。因为这位小哥也表示这台车如果发动机有问题，那么就没有什么维修意义，因为维修发动机的成本太高了。在拧动钥匙之后，确实车辆有一部分电器是通电的，但是当你想启动车辆的时候是没有任何的反应。这个时候虽然脸上还是笑嘻嘻的，但是心里面其实是一片奔腾而过的。因为这辆车在竞拍的时候，竞拍信息就显示车辆是一个不能启动的状态，里程信息是0，但是根据车辆的损伤呢是伤不到发动机的。然后赶紧去排查故障原因。这边是拆掉了副驾的座椅，因为他们是在澳大利亚，是一个右舵驾驶的国家。他们找到了一个电脑模块，说这个模块呢很有可能会因为敞篷漏水导致里面烧毁，但是拆开以后发现没有问题。然后呢经过检查发现原来是这辆车加装了防盗系统，加装了一套售后的防盗器。他们没有这个防盗器的解锁钥匙，所以只能是把防盗器相当于拆掉，但是也不用说把所有东西都拆掉，找到之前这个连接电线的位置，把防盗器电线给它拆开，然后呢相当于钥匙直接就跟行车电脑连上了。Oh my god! That was a very slow crank, but you ready? Yep. Oh my god! It runs! Yes! No way! Oh! 车辆启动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，里程显示是将近11万公里。它这个车在启动的时候呢有点冒烟，冒这种烟呢是正常的，像这种车一般来说你启动2-3分钟之后这个烟就可以消失，因为它停放的时间比较长。下面呢就是修复受损的位置，这边是一个受损的轮毂，这个轮毂不是之前说的什么中空轮毂，这就一个普通的轮毂。如果这辆车4个轮毂是中空轮毂的话，那么相当于白捡了一台车。按照之前 GR 小哥说的，中空轮毂可以卖到4000美元一套，但是这个呢也就是1000块钱。整个车辆右前侧虽然说看着撞损的很厉害，但是最终受损的其实就是一个右前的翼子板，包括一套悬挂系统，一个轮毂，一个轮胎，一套整个的散热器，一个散热器加一冷凝器，而且散热器和冷凝器都没有漏。但是这个东西肯定变形这么严重要更换，更换的时候呢，冷却液包括冰种都要进行更换。
当这个悬挂受损的时候呢，这个轮胎也会向后移，一个是撞到了这个翼子板的下端，还有一个就是撞到了这个黑色的盒子，这个盒子是碳罐，吸附汽油用的，应该说是吸附汽油蒸汽。那个碳罐需要检查一下，当这个轮胎整个轮毂往后移的时候呢，很有可能会把它撞裂。这块翼子板不能说直接卖废铁了，因为上面有一个油箱盖，有一个油箱盖的翻板，这一块呢是没有受损的，还可以继续用。把它拆下来，可以之后买翼子板的时候呢省一点。对于上纵梁方面呢，是没有什么受损的太厉害的位置，没有什么明显的变形，就是边缘略微做一下小的钣金修复就行。然后这些呢，就是一些散热的小支架什么的，这些东西都简单的很。然后散热的管路，因为这台车是一个中置发动机的布局，它的散热器呢又在车头的位置，所以它的冷却管路延伸的是比较长的，所以这个车需要加注19升的冷却液，这个加注量比一般车要多很多的。它这个车的零配件呢，也不是说去买新的，全部都买二手的。冷凝器和散热器二手的部件价格是540块。因为整个轮毂部分的受损啊，轮胎后移导致有一些管路有变形，可以看到管子已经瘪了，这是一个铝的管子，但是没有发生泄漏。它采用了一个比较简单的修复方式啊，就是这些管子呢，它不进行拆解更换了，以尽量低的一个维修成本，让自己拥有一台保时捷。这个管子呢，略微用夹子一会儿去夹一下，相当于把这个变形的位置尽量去恢复一下，保证它能够正常使用。这里是拆掉前保险杠。车辆右侧呢还有一个受损的车头灯，它这个车头灯和底下的那个转向灯是一体的，不过在那个转向灯的边缘呢有一个小的黄色的装饰板。拆掉断掉的拉杆，它需要去确认里面的安装位置、安装孔没有变形，通过这个长螺栓直接捅进去，可以正常的拧入，就证明这个连接位置是没有问题的。他最开始竞拍这辆车的时候还有一个担心，就是这辆车转向机损坏，但是经过检查呢，发现就是转向拉杆被拽下来了，直接把拉杆前端的这个螺丝给它拆掉，换一整根转向拉杆，就可以继续正常使用。拆掉右前侧整套的悬挂系统，包括拆掉它的转向节、刹车盘这些东西。当右前侧受到这种冲击的时候，还有一个就是翼子板后移，然后导致车门整体往后移。可以看到车门的后部和后翼子板位置的撞击，但是它这个缝隙呢还有一定的一个小空间，开车门和关车门的时候不会对这个翼子板造成一些摩擦，因为现在就相当于铰链有一些轻微的变形，但是他们这边条件有限啊，这个铰链的位置不太好校正。这里先处理管路的问题，把这个管路尽量往回加一加。这就是因为这台车太老了，不想过多的投入太大的成本。而且呢，这个车修复之后是给自己用的，自己这样用起来也没有什么可担心的。要是一些维修厂给人家这样处理呢，就过分了。正常这些东西都要更换掉的。在这里也希望喜欢视频的朋友能够多多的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和收藏。这边是一整套的散热，外面有一个黑色的塑料壳子啊，那是一个疾风罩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外置的温度传感
器，就是专门测量外界温度的。这边是恢复转向拉杆，然后装好防尘套。这边是安装好整套的悬挂。下控制臂和车灯是在一家店买的，总共是花费了850。咱们在这里说的这几个价格，包括前面说的一个540的那个价格，都是澳元。这边就是碳罐，这个碳罐果然是撞裂了。按照正常的思路，直接换一个新的就行了。小哥不想多花钱，那么就用塑料焊条补一下，就是撞开了一个裂缝。这样修补好呢，确实还能继续用。只要里面的活性炭没有全都露出来就行。它这个就是裂了一个缝，然后连接好这个油管。对于挥发的燃油蒸汽呢，就是临时存储到碳罐里面。当发动机启动的时候呢，这些燃油蒸汽也会参与燃烧，不会被浪费掉。然后这边是又买了一整套的轮毂，花了1000块钱。因为他买这个的时候，人家就是按整套卖的，他也没有办法说淘到单独的一个，没有办法，只能这样搞。就是一个普通的轮毂。这里呢是把车子开出去，开出去以后去加注冷却液，因为车子的机油系统呢是没有进行拆解的，它不用先去添加机油，只要检查一下机油就可以，因为车子还没有整体修复完。但是在添加冷却液的时候着车，就是为了让冷却液循环一下。可是这个时候遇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发动机出现了一些异响，在第一次启动的时候并没有这种异响的声音。New engine? No. 听到这个发动机异响之后，小哥也是变得严肃了，排查了很长时间原因，不知道发动机到底有什么样的故障。一直到最后才发现被自己蠢哭了，因为他在加注冷却液的时候呢，后来又检查了一下机油，机油盖打开了，没拧上去，那么整个发动机里面呢就没有形成一个完整的真空系统，这样就发生了异响。后来把那个机油盖拧回去之后，发动机就恢复正常了。现在呢就充分的发挥3个臭皮匠顶个诸葛亮，3个人想通过自己的力量把车门铰链进行一下恢复，但是最终的效果呢并不好。他们决定这个东西既然和后翼子板没有太大的干涉，漆面也没有什么整体的影响，就不处理了。这里是简单的修复一下前端纵梁处的一些小支架。他们买回翼子板的价格呢是花了650，所有的东西全部都是拆车件，因为对于伯克斯特这个车呢，它整体的保有量还是比较大的，有很多人呢也会把这个车进行拆解，当成零件去出售。可能这辆车的修复在很多朋友眼中啊，它是达不到一个精修标准的，但是对于一个想拥有一台便宜的保时捷的车主来说，这样的修复呢也能够达到自己的一个目的，也算是挺不错的。这里是安装车灯，在车灯的右下角缺失了一个黄色的装饰片，那个小盖板他们没有买到，目前呢还在淘，可能要从美国订货。这里是一个拆车的保险杠，在前端能够看到明显的2个凹陷，那个凹陷位置不是装车牌的，就是一个受损位置，所以他们后续呢还要将保险杠进行修复。这里呢就是先通过夹子把它临时固定一下，装到车上去看看整体的缝隙效果，包括也想出去拉拉车。
现在的覆盖件呢，基本上是已经装完了，就差侧面的转向灯条，包括上面车灯的一个小盖板。而且这边呢，也可以观察一下整体板件的缝隙。看到这辆车的车身配色的时候，你会想到什么？红配绿。这里是进行保险杠和翼子板的维修，主要呢就是打磨和重新喷漆。对于一些凹陷处呢，翼子板可以做钣金修复，然后保险杠上的这种凹陷呢，就用热风枪去吹一下，实在吹不平，就直接呢去垫一些胶。拆车件难免有一些凹陷损伤，很正常的一个情况。有的时候是板件本身拆的时候就有损伤，有的时候呢就是运输过程的一些损伤，只要不太大都是可以接受的。小哥修复这辆保时捷总共算上车辆竞拍的价格是花了9300，这里面是没有算人工费用的，相当于呢换算成美元的话是6100多。确实价格相对来说是一辆非常便宜的保时捷，因为正常的一个自动挡的保时捷 Boxster 这个价格应该是在1万多，可能好一点的15000-16000。不能每个人都像 GR 小哥那样去专门捡漏，他那种捡漏呢也是冒着风险的，就是发动机如果有损伤的话，这些钱就相当于都白扔了。这里是在喷完漆安装完车辆以后呢，对车辆进行最后的车漆修复，抛光打蜡。之前那个你看到有点发黑有点磨砂的那个效果呢，是因为车漆表面做了一个水膜，而且这个前杠以及右侧的翼子板看着像个绿色的，但是具体的这个颜色呢还是跟原车有点深，相当于有一个色差。这辆车已经是完成了95%的修复，因为对于外观方面呢，一个是差前灯的一个小装饰板，还有就是车门处的这个修复，相当于车门铰链它没有做太大的调整。内饰方面呢，就是气囊没有进行更换，因为这个气囊它要从美国去进行订货，还要等待一段时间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呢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下期节目我们再见，感谢各位朋友的观看。